纠正。纠正。哎，过去日了吗？过去看过不是？夏天不有味味。哎呀，吃饼吗？装个饼给你吃了。不是，一个菜，赶紧装个饼吃。不要客气啊，崔姐。不要客气。你好，做好了哈。两个是大袋子一起装，还是分两个小袋子装？好的。Thank you.
来你到账十四元。会来你到账七元。老板，三个饼子来。好的。前来啊、哦！